老师好，请坐。在上课之前，我们先把昨天学的数学题给复习一下。瑶瑶同学，你复习的怎么样了？好。伯伯呢？对付吧。瑶瑶先来。一五得五，二五一十，三五十五，四五二十。很好，坐下吧，到你了。一五得五，二五一十，三五三十五，四五二十。对吗？一五得五，二五一十，三五三十五，四五二十。对吗？一五得五，二五一十，三五三十五，是三五十五。行你呀，我不到三五十五，待你得了。一五得五，二五一十，三五三十五，四五。不对，是三五十五。重复几遍。三五十五，三五十五，三五十五。好了，从头来吧。一五得五，二五一十，三五三十五，四五四五。重来。一五得五，二五一十，三五三五三五三十五。一五，老师啊，三五三十五这题太难了，这道题我觉得我永远我都学不会。好了好了，坐下吧坐下吧，记住啊，三五十五，回去啊一定要好好复习，好好用功，知道吗？昨天教给你们的英语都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那我们复习一下。橘子怎么说 ？Orange。香蕉 ？Banana。苹果 ？Apple。俩苹果 ？Apple。四个苹果 ？iPhone 四。七个苹果还是 iPhone 七呗？老师你错了 ，iPhone 七还没出来呢。老师错了，老师错了。你要是再这样，我可找你家长了。老师，你别找我家长，我错了，我好好学习，一定努力。老师，好了，回去坐着吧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正式开始上课。今天我们学的是用如果造一个句子。老师呀，先给大家举个例子：如果我是一片大海，我将滋润每一寸土地。学会了吗？学会了。还是瑶瑶先来。如果长大后我成为一名画家，我将用我手中的画笔画出我美丽的家。很好，坐吧，到你了。老师让我用如果造个句。完了。啊。对吗？重造。如果。如果没有你，没有过去，我不会有伤心。但是要如果，老师我俩如果这对吗？老师俩，老师让你用如果造句，没让你用如果唱歌，重造。如果这题太难了，如果我能看得见，哎，就能轻易的分辨白天和黑夜，很不错嘛。你是我的眼，一起来，你是我的眼，你是我。带我领略四季的变，这课没法上啊！哎呦我的妈呀！谢谢，开心地花再次有请，谢谢。是谁的创意啊？我们几个在一起，就是通过那个第一个婴儿那个，就想到这么一个点。赵博和文饶，他们两个人特别可爱，从上次的双胞胎到现在的两个小学生啊，是，就是怎么演，我觉得都觉得挺可爱的，但是。笑点没有那么多，不觉得那么搞笑，可能所有的笑点都压在赵博身上了。现在就每次感觉都是赵博，你是独角戏。这一次就是说，我是觉得整体的在戏份的这个包括这个分配上是出了一点问题，然后有点太你太单一了，老师那边也太简单了。